大爷，在几个？几个太棒了！哎，那个是不能在，那个是杨队长，再就少一点的。真可惜，吃你多香。来几个吧，大爷。几个也可以，大爷。瞧得好，这大爷。大爷，这个样太小了，但你也不同意噻。这个嘛不算，改天再养一个。啊，改天在你的，哎，每天在我的吗？你的养的肉才好吃，大爷，我的不怎么好吃。大爷，你去接一下那个烤全羊炉子。好。好了。好了，大爷，等2个小时，等这个熟了叫邻居一起吃，大爷。哎，这么小的样子，咱们2个吃的饭不用找哎。咱们来这里1年没叫过邻居吃饭，大爷，这个羊就是给邻居吃的。给邻居就还在我的羊。哎 ，Srik， 好，我大师。走，今天去我家吃饭。好。爸爸也得上，别忘了啊。啊，太香了，大爷，流口水了，我现在。想不想吃，大爷？想吃。好了，再等1个小时就可以吃了。好，大师。来。熟了没有？熟了。太晚了，马上吃。先去睡吧，烤全羊马上好了啊。好。刷个油就可以了。好了，大爷，抬起来。哎，妈的，烤全羊好了。哇，太香了。你可睡了吗？先吃了。来，叔叔，你先尝一尝。买回来。哇，不是不这么，好吃？真的。哇！来，爷爷吃吧。喂，别抢爷爷的，你吃。吃吧。来，阿斯干，你也吃。好，大师。来，大家吃。哇，这样拌，你最喜欢吃的。这个太少了，下次再大一点的，好好吃。哇，你长大脸大嘞！你太大方了，大爷。好，我下次过来。谢谢。来吃西瓜。